Farming Studio， 这是个免费开源的红白机音乐音效制作软体。如果你有碰过 MIDI 编辑器，这东西应该很快就能上手。如果你没碰过，就加油。这个软体并不只是模拟红白机声音晶片的音色而已，它是真的能输出给红白机播放的格式。也因为这样，这个软体有些很烦躁的限制，像是一个轨道一次只能播一个声音出来。然后你只有绘出的时候才可以做配音，其他时间全部都是 mono。还有整个专案的最小时间单位是用60 FPS 在算的，但你还是有很多可以玩的东西，像是音量啊、音高啊、波形啊。不过一般来说，你不会这样用整个轨道当单位在调这些东西，因为你可以帮音符的音色做预设值，就是这边的乐器，你就可以在这边随便加你要做的参数组。我示范一下。左边第一个是波形。你能听到虽然都是方波，但是音色听起来不太一样。如果你点住这边拉开，你就可以让波形在播放途中改变。这个数字是60分之1秒，所以如果你改动的太频繁的话，听起来会很奇怪。然后左键的话会设置循环点。好，这是波形。那这个是音量，预设是最大声，劝你调小一点。这个一样可以把时间轴拉开，然后你就可以做你要的 ASDR。这个除了 loop 点以外，你还可以再设 release 点。在编曲里面，你按住 Shift 就可以设 release 的地方。顺便讲一下，按 A 的话就可以把 attack 取消掉。不过它好像是直接跳过整个 ASDR， 只留最后的循环。所以你要从 sustain 或 release 开始的话，就最好直接做个新的乐器。第3项是音高，数字越高，音高越低。数字越低，音高越高。不过如果你是写抖音的话，就没什么差别了。然后你还可以设定你要绝对值还是相对值。相对值的意思是 n 等于 n 加1，这样示范的比较快。这是绝对值，这是相对值。你只要用循环就可以做出这种掉下去的效果。好，然后第4个是爬音，一个加1就是一个半音，剩下的请自己 Google 爬音。好，总之你就在时间轴上新增一个小节，然后挑个音就写下去。如果你在想一拍只能写一个音符是要写3小的话，你可以在 snapping 这边用滑鼠滚轮来调整 snapping 的大小。如果你有问题，你可以一直看右上角这一块，会一直有操作说明。因为这个软体只能使用快捷键，所以你要么就是学会以后很快的做，要么就是完全做不出来。你看看，按住 S 它就会 slide。但是你不用按住 C， 它也会 collide。总之我今天已经在这边准备好了一个旋律。假设我今天对音色后悔了，我可以不用全部重写，我可以直接这样拖过来，就把音色取代掉。可以就这样听听看，但是只有一个轨道的音乐实在太单薄了，所以我需要左键把这轨 mute 掉，然后在第2个方波轨写辅助旋律，1 2 1 2 3 1 2 3。算了，我今天就只讲软体层面的东西，编曲的东西我就先跳过了。好，反正假设你学好了方波轨的旋律了，现在让我们来看看最难搞的3角波。3角波基本上不怎么鸟你的参数设定，你的波形设定会完全被无视。你的音量只有最大声和完全静音，没有任何的中间值。
不过三角波也可以用出一些很有趣的效果。如果你用我刚刚讲的 pitch 相对下滑的话，调成相对值，然后拉到最高，这样就变通痛了。但三角波最常被拿来用的还是贝斯。只是这样存在感通常蛮低的，像现实世界的贝斯一样。然后是噪音轨道。噪音轨道有2种模式，每种模式都有只有16种声音，你键盘滑过去，马上就开始循环了。音高一样没有任何影响。但是音量一样可以调 ASDR， 所以你可以很轻易的做出这种嗨黑的感觉。理论上有这4个轨道就可以做完整的音乐了。事实上，很多红白机的音乐的确就只用这4轨就做完了。所以第5个轨道是什么呢？这是 sample 轨，你可以丢自己的 sample 进来。说实话，我还没搞懂这轨到底要怎么用，所以我就直接汇入翻例专案的恶魔乘2里面的大鼓和小鼓。要编辑 sample 乐器就是点这个地方，然后就把它拖到你要的地方。那我以后不要忘记要选取 sample 乐器，这样你就可以在音乐里面用你的 sample 了。最后介绍一些音轨编辑的技巧。你可以用 Ctrl 来复制一样的桥段，他们会共享资讯，所以如果你调了这个，另外一个也会跟着跟动。或者你可以 Ctrl Shift 复制新的，它们就会变成互相独立的。右键会用整个专案当单位在选取小节，但是按住 Shift 就可以选取单独音轨的小节，拖住就可以一次选取。上下可以一次调整所有音符的高度，或者你用 Ctrl 就可以一次调8度。专案设定里面还可以再加扩充晶片，最常用的是这个 VRC6。你看我一加，它就多了2个方波轨，还有一个锯齿轨。你就可以用这些多的轨道玩更复杂的编曲。你甚至可以把所有的扩充轨道统统加上去。算到这个程度，我就会问你为什么不直接用普通的刀就好。如果你不知道要怎么做曲子的话，你下载这个软体的时候，它就已经附翻例专案了，就从 Demo Song 里面随便选个东西来听。其实我也是大概3月中才开始学这个软体的，为的就是可以在今天完成这个东西，上传给大家看。这是一首影响我很深远的歌，所以讲到音乐学习软体，我就非做这首不可。这个就是我的练习成果，希望大家喜欢。